酒神小尾五谷鸡爪啊，这个一罐是500克一斤装的。尝尝这款鸡爪，这里面是带柠檬的。这个卖的也比较火。哎呦，还挺多，它是整整500克的啊，一斤装的。我现在吃这个是微辣的，我的妈，控制不住自己的口水。这个不带柠檬啊，那好像是柠檬味儿。五谷鸡爪，还挺好吃。它是柠檬口味的啊，里面可能挤了柠檬汁，太好吃。不错。超大。